起来！哥，刺激我一下嘛！我又没资格做你的男人。哥，真霸道！我的舞蹈只为大哥跳。唱起来，唱起来啊！多少人为了生活流尽血泪，心碎上歌间。继续唱有谁能够了解做舞女的悲哀流着眼泪也要对哥笑嘻嘻哥笑得甜不甜？看你的样子有点熟悉啊，你不是小黄吗？哥，你认识我呀？咱们一个村的，你不是讲了进城做大生意吗？是你呀，丢死人了！不要同村里的狗讲是生活让我低头了。再为你跳一段来跳舞，这不可是一个生活是